洗衣机的使用方法：一、首先将白色系和彩色系的衣服分类。二、将要洗的衣服放入洗衣桶内，并盖上盖子。三、打开电源，增温按钮。四、设置洗衣模式。第一，要调节水温，注意黏速是指凉水。第二，要设置冲洗次数及强度，注意缺缸是指最强，压是指最弱。第三，设置甩干程度。五、放入洗衣剂及衣物柔顺剂，注意洗衣剂分为洗衣粉和洗衣液，根据个人喜好选择一种。再有，注意衣物柔顺剂不要超过刻度线。六、最后按开始동작 일시정지按钮即可。